人这一辈子最窝囊的不是没钱，而是守着个如花似玉的老婆，却过了5年清心寡欲的和尚日子。1999年台北的一个深夜，我起夜上厕所，发现浴室的灯亮着，里面传出哗哗的水声，还伴随着一阵阵压抑不住的女人粗重的喘息声。透过那扇没关紧、留着一条缝的磨砂玻璃门，我隐约看到一个曼妙的身影贴在瓷砖上，正闭着眼睛。我一个憋了5年的50岁正常男人，脑子里轰的一声，一股难以名状的邪火和禁忌的刺激感直冲头顶。我以为这个离了婚的寂寞小姨子，竟然在姐夫家的浴室里做那种不知廉耻的事。我叫老赵，今年50岁，在台北一家印刷厂当了半辈子计件工人。我老婆阿珍比我小5岁，是个在商场卖化妆品的漂亮女人。这5年，她嫌我一身油墨味，嫌我不挣钱，死活不让我碰她。每天下班，她就抱着手机跟别的男人聊得火热，把我当透明人。我为了这个家，为了刚上高中的女儿，只能把这口绿油油的恶气咽进肚子里。直到上个月，阿珍那个刚离婚的漂亮妹妹，32岁的小姨子丽萍，因为没地方住，搬进了我家。丽萍长得比阿珍还水灵，而且性格高傲，平时对我这个穷姐夫也是爱答不理。家里就一个卫生间。昨晚深夜1点，阿珍又借口去闺蜜家打麻将，夜不归宿。我鬼使神差地伸出手，颤抖着推开了那扇虚掩的浴室门。可当门被推开，我看清她手里的东西时，我整个人如遭雷击，双腿一软，直接瘫伏在门框上。没有我想象中的风光旖旎。丽萍浑身湿透，根本没有在洗澡。她瘫坐在满是积水的地上，手里死死攥着的，根本就不是什么不可描述的玩具，而是我吓得声音都在发抖，冲过去抢下她手里的东西。当我看清那东西时，我感觉天塌了。丽萍捂着脸，在哗哗的水声中绝望地看向我。男人这辈子最怕的就是你把真心喂了狗，还怪自己不够温柔。那个深夜，我推开浴室的门，我这个窝囊了半辈子的男人，第一次觉得自己是个畜生。我叫赵建雄，认识的人都叫我老赵，50岁，台北万华人。我在万华一家印刷厂当工人，一干就是20多年。从年轻小伙子干到头发花白，从学徒干到老师傅，还是个工人。不是我不想生，是没那个本事。我这个人老实，嘴笨，不会讨好领导，只会埋头干活。厂长说什么我就做什么，从来不敢顶嘴。我老婆叫林美珍，比我小5岁，在万华一家商场卖化妆品。她长得漂亮，会打扮。年轻时候是我们这条巷子里的一朵花。当年没人介绍的时候，我还以为自己走了狗屎运，能娶到这种老婆。结婚头几年，日子还行。她对我虽然不算体贴，但也过得去。我们生了一个女儿，叫小慧，今年17岁，读高中1年级。可这5年，一切都变了。先是她开始嫌我身上有油墨味，嫌我工资低，嫌我没出息。他说，赵建雄，你看看你，一个月赚那几万块，够干什么？隔壁老王开出租车，一个月赚5、6万，人家老婆穿金戴银，我呢？我嫁给你真是倒了8辈子霉。我低着头，不敢说话。然后他开始不让我碰他，我靠近他，他就躲开，我搂他，他就推我。有一次我从后面抱住他，他像触电一样弹开，狠狠瞪了我一眼，别碰我，一身臭烘烘的。他的眼神冷得像冰，我从来没见过他那样看我。后来他搬去了客房，说要一个人睡。我问他为什么，他说，我睡不好，你打呼噜吵我。以前我打呼噜，他从来不嫌弃，还说听着踏实。我知道他不是嫌我打呼噜，是嫌我这个人。我以为他在外面有人了，我偷偷翻他的手机，看他的聊天记录，查他的通话清单，什么都没找到。他不怎么出门，除了上班就是在家，可就是对我冷，冷得像冰窖。
我憋屈，可我不敢问，我怕一问他就要离婚。我这个年纪离了婚还能找谁？女儿还在读书，我不能让她没有一个完整的家。我忍了5年，5年里，我把所有的委屈都咽进肚子里。每天早起给她做早饭，晚上等她回来吃饭。她跟别的男人聊天聊到半夜，我在客厅看电视，假装看不见。她骂我没出息，我低着头不吭声。我觉得只要这个家还在，只要女儿好好的，我什么都能忍。可我不知道，我忍的不是委屈，是绿帽子。上个月，阿珍突然跟我说，她妹妹丽萍要搬来住。丽萍是阿珍的亲妹妹，比她小好几岁，今年32。她长得比阿珍还水灵，白白净净的，眼睛大大的，说话细声细气。以前嫁了个做生意的，后来男人在外面有了人，还打她，她就离了婚，一个人租房子住。阿珍说她没地方去，先住我们家，我没反对。家里多个人，热闹。丽萍搬进来那天，我帮她提行李，她站在门口看了我一眼，淡淡的说：“姐夫，麻烦你了。”我说：“不麻烦，应该的。”她点点头，进去了。她对我客气，但客气里带着疏远。我知道她看不起我，她姐姐嫁了个没出息的男人，她这个做妹妹的自然也瞧不上。丽萍住进来之后，阿珍对我更差了。她当着丽萍的面骂我，说我没用，说我赚的钱连养家都不够。我低着头不说话，丽萍也不说话，低头吃饭。有一次阿珍骂我，骂得难听，丽萍突然放下筷子，说：“姐，你少说2句，姐夫也不容易。”阿珍愣了一下，然后冷笑：“不容易？他容易得很，天天在厂里混日子，回家就躺沙发上看电视，有什么不容易的？”丽萍没再说什么，但我看见她看了我一眼，那眼神里有同情。丽萍在家里住了半个月，我们没怎么说过话。她白天出去找工作，晚上回来就进自己房间。她很安静，不像阿珍那样吵吵闹闹的。她会帮我做家务，洗衣服、拖地板、倒垃圾，有时候还做饭。她的手艺很好，做的菜比阿珍做的好吃多了。我吃了她做的饭，想夸2句，又不知道怎么开口。她看出来了，说：“姐夫，好吃你就多吃点。”我点点头，低头吃饭。我对丽萍没有非分之想，她是我小姨子，是我老婆的妹妹，比我小18岁。我就是把她当妹妹看，当家里人多了一口人。可阿珍不这么想，她开始怀疑我跟丽萍有什么。她说：“你是不是看上我妹妹了？天天偷看她。”我告诉你，赵建雄，你别做梦了，就你这种窝囊废，我妹妹看不上你。我解释说没有，她不听。她开始盯着我，我一跟丽萍说话，她就发火。丽萍也看出来了，开始刻意躲着我。我们在家里像2个陌生人，直到那个深夜，一切都改变了。那天晚上，阿珍又说要去闺蜜家打麻将。她打扮得花枝招展，喷了香水，拎着新买的包出门了。我躺在沙发上看电视，女儿小慧在房间写作业，丽萍也在自己房间，不知道在干什么。快12点了，我起来上厕所，走到走廊，看见浴室的灯亮着，门虚掩着，里面传出哗哗的水声，还有声音，不是洗澡的声音，是女人的喘息声，压抑着的。一阵一阵的，听得人心里发毛。我愣住了，家里就4个人，女儿在房间写作业，阿珍不在家，那就只剩下丽萍了。她在干什么？一个离了婚的年轻女人，半夜在姐夫家的浴室里发出这种声音，我脑子里嗡的一声，一股邪火直冲头顶。我知道不该看，不该想，可我鬼使神差地走过去了。透过那扇没关紧的门缝，我隐约看到丽萍的身影贴在瓷砖上。她闭着眼睛，脸上全是水，分不清是泪还是洗澡水。她的手里攥着什么东西，看不清。她的嘴里念念有词，好像在说什么。我犹豫了一下，伸出手推开了门，门开了，我看清了，
他没有在洗澡，他穿着衣服，浑身湿透，瘫坐在满是积水的地上。他的手里死死攥着一沓纸，还有一本红色的小本子。他的脸上全是泪水，混着水龙头流下来的水，糊了满脸。他一边哭，一边把那些纸往嘴里塞，想要吞下去。那些纸已经被水泡烂了，字迹模糊，但我还是认出了几个字：发票、开房、房产证。我冲过去抢下他手里的东西。丽萍，你干什么？这是什么？他抬起头，看见我，眼泪流得更厉害了。姐夫，你别看，求求你别看。我不听。我抖开那些湿透的纸，急着浴室的灯光，仔细看。那是一沓发票，都是旅馆的开房发票，上面的签名是我老婆阿珍的名字，还有一本房产证，上面写着阿珍的名字，还有一个男人的名字，周德明。周德明，那是我印刷厂的厂长，那个经常克扣我工资，骂我是废物的秃顶男人。我手里的东西掉在地上，整个人瘫在门框上。这是什么？丽萍，你告诉我，这是什么？丽萍跪在水里，哭得浑身发抖。她捂着脸，声音沙哑得不成样子。姐夫，对不起，我本来不想让你知道，我怕你受不了。她断断续续地说出了真相。原来阿珍这5年根本不是嫌弃我，她早就在外面当了厂长的小三。那个秃顶的周德明每个月给我发2万8的工资，骂我像骂狗一样，背后却睡着我的老婆。阿珍用我辛辛苦苦赚的血汗钱去倒贴那个男人，买名牌包，买化妆品，住高级旅馆。她不让我碰他，不是嫌我脏，是因为他早就脏了。更恶心的是，他还逼着丽萍去给厂长的弱智儿子做免费的保姆。丽萍离婚不是因为她前夫在外面有人，是因为她前夫发现了这件事，嫌他们家脏，嫌她姐姐是个破鞋，嫌她这个小姨子也脱不了干系。她前夫当着众人的面骂她：你们林家没有一个好东西，你姐是破鞋，你也不是什么好货。她百口莫辩，只能离婚。丽萍说，她搬来我们家不是没地方住，是阿珍让她来的。阿珍说让她来盯着我，怕我发现什么。可丽萍来了之后，发现了这些证据。阿珍的包里经常有这种发票和文件，她偷偷拿出来看，越看越心惊。她不敢告诉我，怕我受刺激去拼命，怕我这个窝囊了半辈子的老实人，一时冲动做出什么事来。她想把这些证据毁掉，让我一辈子都不知道，让这个家还能维持下去。她跪在水里，哭得撕心裂肺。姐夫，我知道你对我姐好，你忍了5年，你什么都忍了。我不想让你知道这些，我怕你受不了。你是个好人，你不该受这种苦。我瘫在地上，浑身发抖。所以你半夜躲在浴室里，我想把这些东西冲走，可我舍不得，这是证据。我怕我姐以后做得更过分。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她抬起头看着我。姐夫，对不起，我不该瞒着你。我看着她，看着这个被我误会，被我以为放荡的小姨子，心里像被人用刀割一样。我抬起手，狠狠扇了自己一巴掌，又扇了一巴掌，又扇了一巴掌。姐夫，你干什么？她抓住我的手。我不是人，我还以为你在。她哭着摇头。姐夫，你别说了，我不怪你。我抱着头，哭得喘不过气。第2天清晨，阿珍回来了。她提着一个名牌包，穿着新买的衣服，化着浓妆，像个没事人一样推开门。跟在她身后的还有周德明，那个秃顶的厂长，挺着大肚子，叼着牙签，像进自己家一样走进来。阿珍看见我坐在客厅里，愣了一下，然后冷笑：哟，今天没去上班，又在偷懒。我没说话。她看见丽萍站在我身后，眼睛红红的，脸色更难看了。丽萍，你怎么了？哭什么？谁欺负你了？是不是这个窝囊废？丽萍没说话，低着头。
周德明走过来，把一份文件拍在茶几上。老赵，签了吧，这是离婚协议书。阿珍跟你过不下去了，你识相点，净身出户，房子归阿珍，女儿归你。你1个月那点工资养不起女儿，以后阿珍会给生活费。他点了一根藤，吐出一口白雾，笑得很得意。你这个窝囊废，阿珍跟了你一辈子，没过过一天好日子。现在他找到好人家了，你别耽误他。我看着那份离婚协议书，看着上面写的自愿放弃一切财产，看着那个秃顶男人得意的嘴脸，看着阿珍冷漠的眼神。我站起来，我走进厨房，从工具箱里抽出那把半米长的铁扳手，那是修水管用的，实心的，沉甸甸的，拿在手里冰凉冰凉的。我走回客厅，周德明看见我手里的扳手，脸色变了。老赵，你干什么？你别乱来，打人是犯法的。我没说话，我举起扳手，狠狠砸在茶几上，砰！玻璃碎了，碎屑四溅。那份离婚协议书被震得飘起来，落在地上。周德明吓得往后退了2步，脸色发白。老子忍了5年，窝囊气。今天谁敢动我女儿和丽萍一根头发，老子就算拼了这条残命，也要把你们这对狗男女的脑袋砸个稀巴烂。我红着眼，像一头被逼到绝境的老狮子。阿珍吓得往后缩：赵建雄，你疯了，你敢打我？我盯着他，一字一句地说：林美珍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跟这个秃子的事，我全知道了。开房发票、房产证，你以为能瞒住一辈子？他的脸一下子白了。周德明想跑，我一把抓住他的领子，扳手顶在他下巴上。你这个王八蛋，克扣我工资，睡我老婆，还敢来我家逼我签字！你今天不把话说清楚，我让你走不出这个门。他吓得腿都软了，裤子湿了一片。老赵，老赵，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，我给你加薪，我给你升职。放屁！我一脚踹在他肚子上，他滚在地上，杀猪一样嚎叫。阿珍想过来拉我，被我一瞪，吓得缩回去了。我扔下扳手，走到他面前。林美珍，从今天起，你跟我没关系了，女儿归我，房子归我，你1分钱都别想拿走。你跟这个秃子的事，我会去法院告，你等着瞧吧。他瘫在地上，哭都哭不出来。后来我把那些发票和房产证交给了律师，律师说这些证据足够证明阿珍出轨，他不仅分不到财产，还要赔偿我的精神损失。周德明被厂里开除了，因为他贪污受贿，挪用公款的事也被翻出来，吃上了官司。阿珍的名声臭了，在商场也待不下去，灰溜溜的回了娘家。我带着女儿小慧和丽萍搬出了那个肮脏的家。我用这些年攒的钱，在巷口开了一间小小的印刷店，店面不大，10几平，2台机器，专门印名片、传单、海报，生意还行，够吃够用。丽萍没有走，她留下来帮我。她说她没地方去，我这里就是她的家。她帮我管账、接电话、招呼客人。她对小慧好，像亲生女儿一样。小慧也喜欢她，叫她小阿姨。他们常在一起说笑，有时候丽萍会教小慧做饭，有时候小慧会教丽萍用电脑。我在旁边看着，心里暖暖的。我没有娶丽萍，不是不想，是不能。她是我小姨子，是我老婆的妹妹，这条线不能越。她对我是感恩，是同情，不是爱情。我对她是感激，是愧疚，也不是那种感情。我们之间有一道坎过不去，可我们像一家人一样过日子。他做饭，我洗碗，他管账；我干活，他照顾小慧，我照顾他。不是夫妻胜似夫妻，不是兄妹胜似兄妹。有时候夜深人静，我会想起那个深夜，想起浴室里的水声，想起他跪在水里哭的样子。那时候我以为他是放荡，后来才明白，他是用眼泪冲刷这个家最令人作呕的肮脏。
他宁可自己扛下所有的罪，也不让我知道真相。他宁可毁掉证据，也不让我去拼命。她是个好女人，我配不上她。小慧考上大学那天，丽萍哭了。她拉着小慧的手说：小慧，你要好好读书，将来有出息。小阿姨没本事，帮不了你什么。但你记住，不管什么时候，这里都是你的家。小慧也哭了，抱着她说：小阿姨，你就是我的妈妈。丽萍哭得更厉害了，我站在旁边看着他们，眼泪也掉下来了。现在小慧在台北读大学，1个月回来一次，每次回来，丽萍都做一大桌子菜。她说小慧瘦了，得多吃点。小慧笑着说：小阿姨，我没瘦，是你做的菜太好吃了。他们笑着闹着，像亲母女一样。我站在门口看着他们，心里踏实得很，这辈子值了。那个深夜，我推开浴室的门，以为看见了小姨子的放荡，后来才看清，那是她用眼泪冲刷这个家最令人作呕的肮脏。她宁可自己扛下所有的罪，也不让我知道真相。她宁可毁掉证据，也不让我去拼命。她跪在水里哭得撕心裂肺的时候，我这个窝囊了半辈子的男人，第一次觉得自己是个畜生。我恨了5年，忍了5年，到头来才发现，这个家最干净的人，是那个被我误会最深的他。现在他叫我哥，我叫他妹。不是夫妻，胜似夫妻；不是兄妹，胜似兄妹。每天他给我煮饭，我给他修东西。小慧放假回来，我们3个人坐在一起吃饭，她笑得跟以前一样好看。这大概就是活着的滋味吧。有人替你扛过苦，你才知道这世上最贵的不是钱，是那颗干净的心。这世间最让人痛心的，不是被最亲的人背叛，而是那个替你扛下所有肮脏的人，你却用最脏的心去想他。为了保全姐夫最后一点可怜的自尊，宁愿毁掉证据，替那个无耻的姐姐扛下所有的罪恶和辱骂。他半夜躲在浴室里，哪里是在发泄欲望，他是在用泪水冲刷这个家最令人作呕的肮脏。这不是爱，这是爱到了骨头缝里，爱到连自己的清白都可以不要。从一个窝囊了半辈子的绿毛龟，到拿起扳手保护女儿和小姨子的真男人。他用那一扳手砸碎的，不只是一张茶几，而是5年来所有的屈辱和窝囊。他告诉了所有人，什么叫男人的血性，什么叫一家之主的担当。那个深夜，我推开浴室的门，以为看见了小姨子的放荡，后来才看清，那是他用眼泪冲刷这个家最令人作呕的肮脏。他宁可自己扛下所有的罪，也不让我知道真相。他跪在水里哭得撕心裂肺的时候，我这个窝囊了半辈子的男人，第一次觉得自己是个畜生。现在他叫我哥，我叫他妹，不是夫妻，胜似夫妻。每天他给我煮饭，我给他修东西。小慧放假回来，我们3个人坐在一起吃饭，他笑得跟以前一样好看。这辈子我欠他一句对不起，可他说不用说对不起，你好好活着就行。这大概就是活着的滋味吧。有人替你扛过苦，你才知道这世上最贵的不是钱，是那颗干净的心。如果您是老赵，在浴室里看到小姨子手里攥着的那些证据时，您能忍住不冲出去找那个秃头厂长的命吗？您能像老赵一样，用法律的手段替自己讨回公道吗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说出您的真心话。觉得老赵是条真汉子，丽萍是好女人的，请用力点个大大的赞飞。您的点赞就是对这世间最纯粹真情最大的致敬。订阅红豆故事，每晚8点，我们一杯浊酒，敬这有情有义的人间。